各位儒学朋友，我们现在继续研读孟子。现在请看孟子读本25页，11行开始。孟子曰：“言人之不善，当如后患何？”这一章就是2句经文。孟子说啊，言人之不善呢，凡是说人家的坏话，人家有什么过失，有什么不好的事情，那么就把它说出来。就是说人家不善呢，这个要想一想那后果，后果就是啊，后患呢，会招来后患。怎么招来后患呢？这要想一想一般人的心理。一般人呢，做的一些不好的事情，或者是最轻微的自己犯了一些过失，都是不希望人家知道。如果我们不了解人家这些普遍的这种心理啊，我们好啊，就是讲。喜欢这个，把人家不善的事情、不善的行为，向别人呢说，把这不善的事情向人家来宣扬。这个想想看，被说的、被宣扬的这种不善的人呢？他所做的这不善的事情啊，他后来必然反过来找麻烦，找来什么样的麻烦，那可很难说了。就看对方是什么样的人呢？他是个君子，是个修道的人，那么也许啊。表示你很没什么很大的报复心，没有可能还不会有的。一个普通人，他不懂什么道理，他既被人家指出说出那些不善的事情啊，他就存在心里面。遇到一个机会，他就来报复了。这种报复来过来的时候啊，比说那个不善的那种，那要严重的多啊，叫患呐。这种就是讲的因果问题。自己说人家不善，这不是一种好事情啊！这种不好的事情，出于什么呀？出于自己言语，这个言语，我们平常跟人家谈话也好，跟人家接洽什么事情，都要谈话吗？千万要记住。不能说人家不善的事情，也不能说人家行为上有什么不好，不要讲。这就学佛的人来讲，避免说人家的不善呢，这就是不会犯口业的。一个人喜好说人家不善呢，他这造口业就是很严重啊。人家
是个君子，不想报复，可是要自己口业造的话，自己还是受损失。所以孔夫子告诉颜回呀，非礼勿言呐，不和这个礼节，不和这个礼的这个言语啊，不能够说。那这张人经，我们要这样去，了解，了解之后啊，我们好好的把这个，自己的口业啊，要守得住。这张就说到这里了。下面就是一句话。孟子曰：“仲尼不为以生者。”仲尼就是孔夫子。孔夫子是什么呢？孔夫子待人接物，办任何事情都是不过分，不为是不足啊，以身呢、以身就过分呢、不做过分的事情。我们平常跟人家相处说话也好，自己办的事情跟别人有关系的时候，我们都要考虑清楚，这话说出去，是不是使得对方受到伤害？我这个事情做出来，是不是侵犯了他人的利益？这个都要事先考虑。考虑的很周到了，不会伤害人，不会侵犯人家的利益，这个自己做啊，就不为以身。再就一个办政治来讲，政治那么对于那个恶人，要想办法给他一种这个一种教化，一种惩罚了。小人犯了过，就国家法律来讲，他犯的什么过啊，犯的什么罪啊，依法来惩罚是规定，但是不能过分。过分激动他，那这小人更乱了。那么这在《论语》里面就讲，《论语》就是说啊，对于一个人，他有一种不守规矩，有犯罪的这种倾向，这种人呢，千万不能够激动他，不能刺激他。你要从好的方面慢慢的诱导他学好，这个时候啊，不能够指责人，指责他说你呀，这不好，这个哪些是一种罪恶的事情，指责都过分了。在他心里一想，你既然说我不好，好，那我就不好好了，我就一直做坏事了。所以《论语》里面就讲：“己之以身乱也。”己那个疾病的那个己呀、疾病就是职责人呐、过太过了，乱也，那就叫那个人呐、他原来还没有很快的作乱。经过别人这么一指责，一过分的来说他的话，
他马上就乱起来了。孟子在这里讲，仲尼不为疑圣，就是仲尼是孔夫子圣人呢，他待人办事都是恰到好处，不做过分的事情，这就是中道。孔圣人无事不是中道，待任何人都是中道，所以孟子特别提出来，仲尼不为疑圣者啊，者是指的仲尼，是孔圣人呢、啊，他是做一切事不过分的一个人。那么我们学儒，就要学孔夫子啊，过分的事情不能做啊，对他人、对自己都没有好处。下面这一章，孟子曰：“大仁者，言不必信，行不必果，为义所在。”大仁，这是指的是什么呢？在位的人是大人，读书学道的人，他有好的品德，那么这也是大人。凡是这些大人呢，他言不必信，行不必果啊，说出来的话，我们一般人讲言语啊，说出来一定要有信用啊，话说出来然后不守信用，这是不可以的。但是大人呢，有时候他说的话可以不必讲那么信用，在行正在做了一桩事情的时候，不必果，或者他想话也说出去了，好像想着要做某种事情，啊，计划也有了。后来一想，哎，这不对呀。行，果，果是结果啊。虽然准备想行的话，可以不必执行。不必执行的话，就是不必果。那为什么呢？你这样子还能说是大人吗？普通人都是，言要言而有信实，有信用，决定要做的事情，那一定去做啊。这里就讲后面这一句话重要，为义所在啊，必须想到这个义这个字。你这个言语说出去的话合乎义，那你要讲究必须要信，不合乎义的话，那个言可以不要，不必守信用。行不必果呢，要是不合乎正义的话，你的行啊也不必去做。那就是说，在《论语》里面也讲啊，信见于义，言可服也。这是讲这个意思啊。那么一个人，古时候比如说这个结盟的事情，结盟的事情是双方面都要同意的啊，都是愿意，就出于自己个人愿意的这个情况啊，订立这个盟约啊。如果有一方不是出于自己的本意，他是在一个逼迫的一个状况之下定下来这个盟约，或者是答应对方的一桩事情，
这就不必讲守这个信用。为什么呢？他是在这个不能自主的这一个情况之下答应人家或者订了这个盟约，那这个不必讲信，信不必国也是如此。还有一层，就是什么呢？大人呢，或者在这个国家做这个重要的这个地位的办这个大事的人，或者是代表国家到国外去办外交的，他遇到一种情况所需的话，他可以行使的一种全变的这种作为。所谓全变呢，其中有变化，那么这也可以说是不必言不必信。那么普通我们读书人修道的人，有时候也讲这个用权呢，不过这个用权呢要特别小心，自己有那种修养道德能力具备了才能行权，行权的结果对于正义没有损害，这可以行。如果行了权损害了正义，那个不能够办，不能这样行。所以这里要记住，言不必信，行不必果啊，唯义所在啊，必须配合这个义啊。这是指出一个人的言行，一言一行啊，都要注意到是不是合乎正义。我们今天之下做一个修道的人，必须要这么做啊，这样学啊。古时候凡是一个读书人，他都要像孟子这样讲，都必须要这样学，否则他将来如何从事政治啊？这一条是讲这个一个人的言行要这样的自己培养自己啊。后面这一章说，孟子曰：“大人者，不失其赤子之心者也。”这个也是讲这个在位的人讲，在位就是那个时候战国时代各国的君主啊，都是在位，不失其赤子之心。赤子之心是什么呢？刚刚生下来这个小婴孩，他这个心不像成年的人那样复杂，那个婴儿的心里啊，很直率的，很直，所以一个大人呢，他又有一颗什么心呢？叫赤子之心，赤子之心呢，就是那个一切都是那样很直率，没有那么复杂的那种心理，办政治就是那种直率的。这个无私的那种心呢，来这个办政治，这叫做不失其赤子之心呢。赤子之心，我们一般人讲很天真，
什么叫天真呢？刚刚生下来这个小孩子啊，他有天赋的那种真心在那里。可是到后来，年龄一天一天大了，对于世间这些人呢，那种不好的习气，耳濡目染，就学坏了。那么这个心理就不是那么单纯，所以一个赤子之心呢，心里非常单纯，有一种天真的那种这个气氛。一个大人治理国家，他要保持那个赤子的那种天真的那个心理，他这样治国啊，一定能够治得好。下面就是另外有这一章，孟子曰：“养生者不足以当大事，为送死可以当大事。”这是讲对于这个父母养生送死这些事情，人到世间来，到这个人世间，都靠着父母啊。没有父母，哪有这个人这个身体啊？父母生下来以后，要依靠父母给他养。教他养之中就含有教育的意思在内，自己有父母把他养大了，也教导成人了，父母年老了，那么这是就要回过头来奉养父母啊，这是应该的。不但人如此，就是那个鸟类这个乌鸦了。乌鸦有个名字叫做慈乌，慈就是仁慈的慈。这个慈乌是什么呢？他养了这个那个小的乌鸦，那小的乌鸦刚出生来，从那个蛋壳里面刚出来以后，他也跟人的这个小婴孩一样，什么也不会呀。刚出来个小乌鸦，身上也没有羽毛，也不知道自己找什么东西吃。这个老的乌鸦是他母亲呢，从外面辛辛苦苦的找来这些食物。找来之后，用自己嘴呀，拿来喂他的小乌鸦，这叫慈乌。那么后来那个小乌鸦大了，羽毛也丰满了，也会飞了，然后自己可以到外面找这个食物。那么那个老乌鸦到后来老了，飞不动了，那这个小乌鸦也知道在外面找的食物来啊，来养他的母亲，养他的老乌鸦。这就是啊，鸦有反哺之意啊。反哺就回过头来找的食物来喂他的母亲。那个鸟那个乌鸦都知道有需要反哺他的母亲呢，何况人呢？所以一个人要父母年老了的，自己有能力，他一定要奉养父母，这是天经地义啊。
但是孟子在这里说，养生者不足以当大师啊，能够奉养父母，维持父母能够生存，这个是很普通的事情，不足以当大师，不能说它是一桩大事情。大事情是对父母讲，一个孝子孝顺父母是大孝啊，这个不算是大事情。那么什么是大事呢？为送死可以当大事。送死就父母死的时候啊，就送死啊。怎么能送死呢？父母死的时候从这个入殓，然后怎么样的这个出殡，怎么样这个去办那个送葬的事情，埋葬的事情，这都是啊，在父母死的时候，这些事情呢，就办理父母的丧事。那就送死就是啊，丧事，丧事这里叫送死，怎么叫送死啊？就是在父母要临终的时候，啊，儿女一想到啊，我这个人，我这个生命到世间来呀，受了父母的这样教养，那这个恩德可以说在人世间没有任何人呢可以跟父母这恩德相比呀，除了父母在世能够奉养父母，现在父母死了，从此也没有办法这个来奉养父母了，就在父母临终的时候啊，心里非常的哀痛，在送死的时候，父母死了以后呢，从入殓到送葬，这都是送啊，一直的在那里。古人注解呀，虽然是如礼，一切要依照这个礼呀，礼是礼乐的那个礼呀，按照这个礼来办理父母的丧事，这是大事情。那么这种大事情啊，讲到这个礼，礼有形式啊，形式什么呢？父母死的时候要给父母预备这个棺材，棺材之外还要有这个锅啊，套在棺材外面那个锅，怎么样的这个那个出殡发丧，怎么样的这个埋葬，这一切的呀，在古时候都有这个礼的规定。但是呢，孔子在这里在《论语》里面就讲过：“丧于其义也，宁其呀。”一个孝子在父母之丧的时候，与其呀、啊，一夜就按照礼的那个规矩啊，办得很妥当，这是如礼而行，就一。与其这么做啊，孔子认为，宁愿其，其是哀其，心里很哀痛。哀痛是什么呢？哀痛是礼的本质。
意思讲那些礼节上的规矩啊，那是礼的这个形式。所以在这里讲，宋时可以当大师啊。在父母之丧的时候啊，孝子他什么事情都不必管，一心一意在那哀痛啊，这是尽量的把自己这个孝心呢，在这个时候流露出来，这才是大事情。其实在这个时候，把这个孝心能够流露出来，这就表示这个人呢，他这个良知良能啊，就在这个时候啊，他真正的能够发现。所以在《论语》里面也讲，一个人呢，你要是要探听他这个真心，很难。只有在父母之丧的时候啊，他是真正的一个孝子啊，他在真情流露啊，真情流露就是这个情，就是从本性里面、良知良能里面起的作用，这是大事情啊。看是个孝子，就在这个时候啊，能够观察得出来啊。那么做孝子的人，也要了解这个道理。他在这个父母之丧的时候，他才能够把握到这个礼的本质。把握到礼的本质啊，就修道这方面来讲，他就是在这个道这方面呢，修道的功夫就是在那里有进步啊。为什么呢？那个《论语》就说：“孝悌也者，其为人之本欲啊。”在宋时这个把握着这个礼的根本，就是尽到孝道了，这是他的人心就启发出来了。那这不是修道吗？修道的功夫就出现了。下面这一行，下面这个第一个字，孟子曰：“君子深造之以道，与其自得之也。自得之，则居之安；居之安，则资之深；资之深，则取之左右，逢其源。故君子与其自得之也。”这张书啊，孟子是最重要的是告诉我们，我们一个读书人在求学的时候啊，就逼的求的什么学问呢？你学问要有得其根本。这个学问求的没有根本，就是无根之学了，那个没什么大的作用。现在我们就看孟子讲，孟子说，这个君子深造之以道啊，君子求学，一步一步的往里边呢深入的来求。求什么呢？以道啊，注重这个道啊，注重有道，你深入的求这个道啊。所以中国的文化，中国的圣贤教育，最重要的是个道，一切学术的根本就在道。所以孟子在这里说：“君子深造之以道，用以道来深造啊，用这个道来
自己的深造，深造自己，一步一步的往道上面去求啊。但是求道，这个道指的是什么呢？我们把这个，把世间这些书念得很多，那就是深造就有道了吗？不尽然呢。那我们拿现在的这个事情来做个例子吧。我们就把世间那些哲学、科学、艺术这些学问呢，都去学习，都求其深造。深造的造是什么呢？造是到达那种境界了。深造是这个求到很深的那种境界了。那我们把这些世间上这些书籍念了很多，是不是有了道了呢？孟子在这里告诉我们，这样的这个了解是不够的。道是啊，与其自得之也啊，自是自己，自己得，得在哪里？得是得之于自己啊。求学修道，这个道在哪里？道在自己，在自己心中，必须向自心中求啊。这就是自得了。不肯向自心中求，向外面去求啊，这不算是道。外面的求，你就把现在天下书都读了，甚至于把这个孟子书也都读熟了，孟子这个书里面讲的意思都明了了，而不懂孟子讲的一句话自得的话，那还是向外面去求啊，向这个经文的文字来求啊，文字求还是向外，必须向内心中求，这自得。向内心中求啊，就求得道啊。内心是真心，真心就孟子后面所讲的有良知良能。良知良能是孟子把名词变一变，就是大学所讲的明德。明德就是自己本有的性德，本有的这个这个德，这个能，这叫做自德了。你要开发自己的明德，开发自己良知良能啊，必须把自己的那个在外面求的那些学术思想，那修饰思想在今日之下，你求外面的修饰思想呢，一切都是功利的。学问念的多了，求的多了，自己有能力了，自己可以从事政治了啊，或者自己可以做这个生意啊，有办法可以啊，那个赚大钱了，要靠学问。你这种学问呢，都是功利，都是自私自利。这种功利的学问愈多，愈能够蒙蔽自己的良知良能，自得是绝对得不到。必须啊，放弃那个功利主义，这叫自得。那么自得呢，则居之安呢、啊？
一切的这个，你无论在什么地方居是居在一个位置上，你做官也好，做生意也好，就是在家没有事情也好，都叫居啊。你所到之处，所居的这无不安呐、啊，安然自在呀、啊。这个安就心里一切就是安然，就是心安理得。居之安呢，在资之身，资当曲子讲。你一切心安理得，无往而不安的话，在资曲啊深了。资曲是什么呢？你继续修道，修道要做出很多有利于人的事情，在世间办事。你办事情越能够办得大，事情越办越大，越有发展，这叫深呐、啊。修养的功夫越能深入，这个资叫做曲，你继续进取，进去就深了。资之深呢，进去深的话，在曲之左右风起远呢，左右风起远，无往而不自得。左曲也有所得，右曲也有所得。这个所得的时候啊，无论左曲右曲，这个远字，远是本源呐、啊，树木有本，水呢有源头。无论是左是右是右，你怎么样自己这个办事也好，求学修道也好，都是得其根本。故君子欲其自得之也啊！所以君子在求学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要自。开发自己的根本学问呢、啊？根本学问在哪里、啊？在自己心中。自己心中，我们那个就是也说了，我们凡夫众生，就是普通人的心理啊，非常复杂的。我们这个心理不像那个一个小孩子，一个赤子之心不是那么单纯。到后来越书念的多，功利主义越讲究的话，心里是勾勾叨叨的，满心都是损人利己的那种心思，那个不行的呀，那个不能自得了，自得就必须放弃那个遮蔽那个良知良能的那种。功利主义那种心，这个很重要的地方。今日之下，不管人家普天之下人都讲功利主义，我们即使读中国的这个圣贤书啊，我们也想着学成为贤人圣人，我们就必得抛弃天下人所重视的功利，我们不讲功利，我们就跟孟子学学仁义啊。那么这是要与其自得之，一切想自己自心中求，就把自己这个心呐、啊，那些杂乱心、妄想心、损人利己的心。一概把它抛弃掉，让自己真正那个良知良能啊出现。我们待人接物办事情，都是凭着自己良知良能来办事。你这是有道之人呐、啊，你的学问才是有根本。后面孟子说：“不学有而想说之，将以反说有也。”去学先。
博学，广泛的去求知识，求知识以后要反约了，要把它规定规定，把它约束起来。比如说，孔子教人家，博学于文，约之以礼。求学问的广泛求这个，什么都可以学。学了之后啊，要在用功夫来修持的时候啊，就在礼上面下功夫。这就是孟子所讲“凡说约也”，约就把是简单化，就凭一个礼字，就能成就圣人。这章书是这个“博而能约”。这是我们求学修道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办法。那么时间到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为止。